最近中正一分局的警方接获多起的盗刷游戏点数诈骗案件，被害民众都是因为这手机啊或是 SIM 卡被偷了，事后收到账单才发现居然被盗刷了上万元的游戏点数。警方扩大调阅监视器后锁定一名董姓嫌犯，发现原来他会以手机没电的名义跟民众或是这小黄司机借手机，趁机拔走 SIM 卡，再利用这只手机门号绑定的信用卡来盗刷。在双北地区以相同手法犯案至少有15起，不法所得将近20万元。黑衣男子鬼鬼祟祟深夜在网咖徘徊，趁着四下无人打开包厢偷走别人的手机，为的就是要拔走 SIM 卡来盗刷。跟我借手机的时候就假装就是假装打电话啦，其实那时候在抽，就在抽 SIM 卡的啦，他是直接卡插在他的手机里面，然后开始这边就是用那个什么小额支付。不止到处偷手机，男子也会用这招，把计程车问奖当作下手目标，谎称自己手机没电，有急事打给朋友，要跟问奖借手机。一旦计谋得逞，董姓男子就会偷偷拔走 SIM 卡，插入准备好的手机，借此盗取门号。有些民众手机门号会绑定信用卡，门号被偷了，嫌犯就能放肆盗刷。车上看手机有吗？哎。怎么就是说平时都没有信号这样的，要上网都不能上网啊？我才知道那个信卡不见，刷的是三笔，只有超3分钟而已啊。嫌犯下了计程车，一边走还一边低头滑手机，用无辜民众的信卡继续盗刷。警方调查，他在双北地区以相同手法犯案至少15起。不法所得将近20万元。被害民众多因手机或信用卡遭到窃取，那事后接获账单才发现被盗刷了上万元的游戏点数。单纯偷信用卡盗刷是比较普遍的诈骗方式，但只要简讯寄出，马上就会被察觉。这次董姓嫌犯利用偷手机信卡绑定的信用卡来盗刷，让被害人无法立即发现。但尽管如此，最终仍躲不过法律制裁。记者陈一翔、谭可蒙台北采访报道。